大家好，我是赵普。今天的节目开始前要先跟大家说明一下，我们现在是在北京顺义区的一个交通测试场，一个完全封闭的场地，所以像这样把车停在马路中间是没问题的，并不会影响交通。好了，来看看今天的主角领克08。悄悄跟大家说，我已经掌握了领克08的预售价格，到底是多少呢？节目最后再说。领克08上市之前的这个传播周期确实拉得有点过长了哈。虽然之前的节目里跟大家分享过它的外观内饰设计了啊，但那已经是半年前的事了，真的隔得挺远的。一台全新车，还是简单的再跟大家来回顾一下。领克08使用的是领克全新一代的设计语言，比如它日间行车灯这个灯组的设计，很明显跟之前每一款领克的车都有很大的区别，但是仔细回想一下好像又有点联系。哎，这就是全新一代设计语言的精髓。而且接下来推出的一系列车，无论是中期改款还是换代车型，应该都会延续全新一代设计语言的这些元素。新一代的设计好不好看，大家都可以自行做判断。领克这个品牌自创立以来，它的外观设计就一直是非常个性，充满争议的。但是有几个亮点可以跟大家来强调一下，四个车门都是无边框的设计，外后视镜也是无边框的。另外，来到车尾可以看到没有雨刮，其实设计师是把雨刷藏在了车顶的尾翼下面，很巧妙的一个小设计，让车尾看上去更加的简洁。好了，赶紧坐进车里吧，北京现在天啊实在是太热了。内饰整体的设计，科技感、豪华感，我觉得都挺到位的了。而且这个黑白的配色我个人也很喜欢，面前一块挺大的全液晶仪表，中间一块更大的中控屏，眼前还有一块更大的 ARHUD 抬头显示。来看几个亮点，首先座椅，今天的试驾车使用的 NAPA 真皮座椅，坐垫的厚度、靠背的贴合程度以及整个座椅柔软舒适的程度都非常不错，而且车里前排后排四个座椅都带按摩。1600瓦功率、23个扬声器的哈曼卡顿音响，从车机系统还可以选择4种不同的虚拟场馆的音效，大家有机会一定要坐进车里来体验一下，效果还是很不错的。而且必须得说，现在中国的这些品牌造车，音响这部分卷的可真是太狠了。另一个必须着重聊一聊的，当然就是领克和魅族合作的这套 Flyme Auto 车机系统了。作为一个老款领克车的用户，我本来以为这套全新的车机系统可能需要花一点时间去适应，实际操作之后发现，整个一套扁平化的操作系统没有过多的层级，用起来非常的简单，而且应用商店里面可以选择下载的程序也非常的丰富。整个操作列表里除了应用列表，这边还有一个小程序是同样来自浙江的浙商支付宝提供的。而如果你刚好用的是魅族手机的话，你会发现车机系统可以很轻松的把手机屏幕映射到车机里，即使是车机里没有安装过的程序也可以快速打开。哎呀，挺带劲呢。不过这套非常好用的手机互联功能目前暂时只支持魅族的手机，未来也许会开放给更多其他的手机系统，但是如果现在我买了08这台车，我可能真的愿意为了这个功能换个手机。再来看看领克08的后排空间，我也不记得上次的节目拍没拍了，再拍一遍吧。腿部2拳多，头顶空间3指，地板中间有一些凸起，不过可以轻松地放下我一只46码的脚。后座的靠背可以调节，中央头枕是固定在中央扶手上的，高度不可调。中央扶手上面有专门的水杯架和一小块储物格，前面有单独的后排出风口，下面是一个 Type-C 和一个 Type-A 2个 USB 的接口。另外2个前排座椅背后都各自预留了一个接口，未来可以开发更多的插件，比如说小桌板或者 iPad 支架，也有可能会能够安装一个后排的显示屏。电动尾门开到最高的时候碰不着头，非常好啊。后备箱的门槛离地稍微有点高，里面的整体容积表现也只能说是中规中矩，两边有挂钩，但是四个角落没有锚点。拉开盖板，下面还有一小块储物空间，不过更多的位置还是被后电机和电瓶占据了。随车没有备胎，这里是快速的补胎工具。另外后座靠背也支持46分放倒，座椅放倒之后和后备箱地板之间会有一个坡度。
作为一台可油可电的插电混动车型，当然也要看一下它的续航能力和充电的性能。根据目前已知的信息，领克零八应该会有搭载三种不同电池容量的车款。CLTC 的纯电续航呢，分别可以达到120公里、220公里和245公里，满油满电的综合续航最长可以达到1400公里。而在充放电方面，它可以支持最高85千瓦的直流快充，大约28分钟可以把电池的电量从30%充到80%，同时当然也支持最大3.3千瓦的对外放电功能。领克零八是基于领克的 CMA EVO 电动架构打造的，那这个架构呢，也是在之前领克01、02、03、05用的那个 CMA 架构的基础上进化而来的一个更新的、更先进的架构。从车头贴的车名也看得出来，领克零八 EMP 这是一台可以用油也可以用电的插电混动车型。整套动力系统包含一个 1.5T 的四缸发动机，一个前置的三档 DHT EVO， 这里面呢就已经包含了 P1 和 P3 两个电机，同时高性能版本还会在后桥再增加一个 P4 电机，形成三电机四驱的动力组合。官方的零百加速成绩是4.58秒，刚才在道路上实际体验了一下，应该差不多，肯定是5秒以内的一个加速成绩。在能耗方面，官方标定的百公里电耗是16.5千瓦时，亏电油耗呢百公里5.5升。其实我从来也不担心领克任何一款车型的动态性能表现，哪怕领克零八是一台 SUV， 刚才我们在封闭场地里面用装桶马城的小赛道里跑了2圈，它在快速转弯时的车身姿态依然是非常的稳定，而且快速转弯时车尾跟随车头的动作也足够快，让人开着很有信心。今天这台试驾车装的是255/40R21的倍耐力 Scorpion 蝎子轮胎，一个尺寸巨大而且扁平比足够低的运动向的轮胎。那事实上这一定是一个选装的配置了，我刚才大概问了一下，标配的呢最大应该是到19英寸的车轮。现在来到公路上，我们就可以更多的体验一下它日常行驶的表现。这台车呢一共提供了纯电、性能、超级增程、越野和个性5种不同的驾驶模式，这其中超级增程就有点类似于智能行驶的模式，整台车的设定会让它开起来更像一台纯电动车。在时速88公里以内时，这台车都更倾向于使用串联模式，发动机变成了一台发电机，而更多的使用电机直接驱动车轮，让它开起来更像是一台增程式电动车的感觉。而你在行驶过程中的任何时间深踩加速踏板，它都会马上的切换到一个并联模式，发动机和电机共同驱动车轮，提供最强劲的动力。至于这个越野模式，今天受到场地和周边道路的限制，我们确实没有办法体验。但我还挺好奇的，作为一台新能源 SUV 的车型，现在好多车不都强调什么一车多能吗？咱们等后边有机会啊，我一定开着这台领克零八去试一下，看看它到底能爬多高的坡，能走多烂的路。底盘部分，领克零八整体的调教还是更偏向运动风格，在遇到一些沟沟坎坎或者压过减速带的时候很干脆，但是和那些舒适向底盘非常柔软的车相比，可能会有些人觉得稍微有点硬。另外，如果一定要在它的整体驾驶表现当中挑出一些小瑕疵的话，我觉得还是方向盘的手感，这个是领克很多车一直以来都有的一个很小的问题，就是稍微的有点电子化。在快速转向的时候，虽然车头的指向很准，但是方向盘回馈给我的感觉没那么的真实。整体上，领克零八无论是内外设计、配置、空间，还是动态驾驶的性能表现，都完全符合我对一台领克新车的预期。特别是它在使用了 Flyme Auto 这套全新的车机系统之后，也算是补足了之前很多领克老车主经常吐槽的领克车机系统不够先进的短板。我看网上好多人都拿领克零八和零九的价格做比较，实际上这两款车的价格可能会有一点交集，但整体的价格区间呀，领克零八肯定比零九还是要低一些的。到底是多少呢？在我正式公布它的预售价格之前，要不大家先猜一波？哎呀，忘了，有保密协议。那等这期节目上线的时候，预售价格应该已经公布了，它都已经正式开始预售了。那我节目开头还卖啥关子呀？21.8万到28.8万，
大家都已经知道了是吧？不过正式价格呀，我相信应该会比这预售价再稍微低那么一点点。哎，但我还有内部消息，它正式上市的时间我也已经知道了，应该会是在9月上旬，好像也没那么准确是吧？没关系，反正大家关于领克08这台车还有什么样的问题，或者觉得它的预售价高了还是低了，节目下方评论区，走起。